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 and today we are streaming the art light bound of Hong Kong, and then I'll try to finish this stream as fast as possible because I need some sleep after working for at least 4 hours earlier. So yeah, let's go. Wait, give me a moment. Okay, let's go. So, wait. 工作都完成了，那就陪我来画画吧，好吗？ Actually, this is my first time turning on the Chinese language and listening to anyone talking. So this is huge. Okay, let me do a quick one. What should I farm for? Maybe I should, yeah. Silly. Oh wait. Oh. Okay. Without further ado, let's just start. I don't know what event is this though. Not sure. She took another look at the timer in her pocket. Okay. Four minutes, 53 seconds left until the agreed transaction. The dealer she was expecting had yet to show up. The only thing approaching was some foul creature resting its vicious body against the ground. It was torture, unnerving yet unavoidable. The eerie sound kept creeping into her ears like a vicious serpent. Ah. World serpent? The voice though. Sunro, raw meat. The world suddenly lit up, revealing a man in black, holding a black umbrella and a black suitcase. It's not exactly black suitcase though, it's grey with black top. Bronia? I thought it's Bronia? Wait, did I miss something else? 相比于约定的时间，在下提前了四分十五秒抵达。哼，有趣，这就是你们蛇眼的职业水准吗？倒是的确比那些街头贩子的水平高了不少啊。Oh, the voice acting is nice though. 不让你小姐过奖了。提供最能符合顾客口味的生肉，这是蛇眼对自身的要求，而非追求。Why does that? Why do I heard like he called her a brownie or something? Look at an unnatural pause. 希望今天的这份生肉足以回应布兰妮小姐您再次共计37分08秒的等待. Did she waited for 37 minutes and he knows about that? 监视顾客的一举一动 难道也是你们蛇眼的职业水准吗? 在过去的半小时里, 您不也一直在监视着我的动向吗? Bronia小姐, 只不过, 在您关注蛇眼, 关注我的这段时间里, 蛇早已完成了它的使命。 What kind of deal? 哇, 那你真的是好棒棒呢, 要我给你鼓个掌吗?
She's so sarcastic though. Hissing of a snake. Darted him an unfriendly look before taking over the suitcase. 请在四位元电子板上签字, Bronia小姐. 对。 Took off her gloves and was ready to enter her signature code. The flickering symbols flashed and went out. 根据附录一, 我可以选择现在解冻。 Eh? Wait, what? 当然, 一切遵从您的意愿, Bronia小姐. What? 但在下必须提醒你, 根据附录二第三条, 解冻期间内的一切风险, 都将由您, 尊敬的 Bronia小姐, 一人承担。 我知道, 第三条到第五条就是我要求加上去的。 虽然你们蛇眼办事一直很稳, 但不亲自验一下这肉的质量, 总还是放不下心。 您很谨慎, 这对我们都好。 可视化交互演示地图, 这是他们给自己的客户准备的。 没? 驻点执勤检查, 监控终端的分布和辅助定位点, 最近三个月的告警记录和优化报告, 报警阈值和等级的分析。 Right enough to reveal curved lips under the hood. She gestured a few commands on the panel as the hologram sphere logged in encrypted data entries. The signing was done. 确实值得我承担这个风险。 你们提供的的确是我最想要的那块好肉。 It's chopped. 是桩好买卖。 的确是桩好买卖。 All of a sudden, a group of armed hoodlums rush out from the dark corners, huh? Dressed in outfits with an embroidered tiger head? 小的们, 给我把它盯紧了。 这小兔崽子可贼得很。 哼, 这不是在网上, 脏这么多人在这堵扎, 还能让他跑了不成? 那真是见了鬼了。蛇眼那群家伙说的时候我都没信, 道上最出名的黑客骇兔, 居然就是这么个小屁孩儿? 两边的交易都没耽误, 确实是种好买卖。 说吧, 我的情报值多少钱? 我还挺好奇自己的价码的。 抱歉, 这是商业机密。 我只能告诉您, 不多, 但也不少。 What? 行吧, 你不想说就算了。 反正我也不可能花钱去买自己的命。 感谢您的理解, Bronia小姐。 谁理解你了? 要不是看在今天这肉的份上。 聊起来没完了是吧? 行啊, 蛇眼的你不想走, 今天你也就别走了。 What? Why is the lady cursing? Oh my god. Luckily they censored though. 都给我上, 一个也别放过。 我说,你们几个。 怎么, 现在知道错了想求饶了? 晚了! What did they do though? 你们几个说话别那么大声, 我耳朵疼。 找不着你有什么事儿? 好好说, 慢点说, 懂? 你那跟老子装傻? Why is there so many cursing? Oh my god. 咱们老大和太虚门干的那一架, 不就是你这小兔崽子拍下来, 传到 VLive上的吗? VLive? 哦,我知道了, 原来你们是虎头帮的人呀。 不过虎头帮不是在身上绣老虎的吗? 你们几个怎么都就绣了只猫啊? 差点都没认出来。 你! 哎,别生气,别生气, 我拍视频那也是为了你们好。 理解下, OK? 你们老大自己拍的那套赛博规征权教学视频, 都好几个月了, 一点播放量都没有。 我帮你们拍的片儿,
一晚上播放量就破十万了。嘿，说真的，你们几个是不是应该先和我结下广告费，再说别的？哦，对了对了，你们老大现在在医院过得还好吗？要不这广告费我就不要了，你们留着给他当医药费用吧。你的那是偷拍，是盗摄，不对，是恶意剪辑，造谣。你们看戏看得开心吧？后会有期了，小兔子。喂，别急着走，看戏就给我看到最后。喂喂，大姐头，我说这妞没问题吧？听说她以前可是在她……怂个屁！你们见过怕兔子的老虎吗？说出去也不怕被道上笑死。Oh. 何ですか？虎を食べるウサギを見たことないんですか？Oh, so the cutscene is still in Japanese, huh? Oh, ice damage, huh?蛇眼的那家伙最后还是让他溜了呀，算了，反正东西也到手了，先离开这里再说吧。你好呀。Is that a Yo, what's up? This is Bronia, now go to Art City and start the mission. Oh, okay, okay. This is nice. 约定的地点就在这附近了，被那几个家伙耽误了不少时间，希望没让他等太久。Wait, meet with Teresa? Dairy, Dairy! Bronia! Oh, so cute. 抱歉，我来晚了。No, no, no! Best timing! Oh my god, so cute. 你那边都处理好了吗？放心吧，这次连借口都不用编。演唱会结束以后，体力透支了嘛，这很合理，对不对？再顺水推舟，添油加醋几句就搞定了。Wait, concert? 添油加醋？泰莉莉的魔力耗完了，要好好休息才行呢。这种感觉吗？This is such a golden face. Oh my god! Wait. Just in case I didn't get to see this again, right? Let me screenshot this one. Okay. 不学好的，学我说话。This is not funny. 你那边怎么样？东西到手了吧？After her leaves the signal, the suitcase, she caught Teresa's from and she was ready for a fight. 你和人打架了？怎么回事？你被蛇眼的人给坑了？没有，除了一点小意外而已。等等，你怎么知道的？哎，一看就知道了，你整个人都灰头土脸的，创可贴也多了两个。等等，你先别动。这么暗的地方你也能看得清吗？我就知道你肯定又没好好清理伤口，用不着，小伤而已，等你哪次真感染了的时候就不会这么说了。天穹的偶像还真难当啊，随身都得带着消毒棉签和绷带。 Why do an idol have to carry cotton socks and bandages? What happened? 还不是给某个总是让人操心的小捣蛋鬼准备的，偶像哪用得着这个？
经纪人早就什么都帮忙处理好了。不过你这样可怎么办啊，我都能看出来不对劲，更别说西西，别让西奥拉知道。西奥拉不是西奥拉，唉，不好办啊，西奥拉的眼睛可比我毒多了，帮我化个妆能糊弄过去吗？不一定，可以试试，不过等你准备回去的时候再弄应该也来得及。伤口已经处理好了，你动动看，绷带应该不会松了。Bronnie， 关于那个箱子里的东西以及你之后的行动计划再和我详细说说吧。我走吧，边走边聊。Sometimes I press too fast。 在神城科技，每个人都有独一无二的价值，无所不能的智能科技，无处不在的信息网络，神城科技将为您的自由与安全提供最优质的保障。无忧无虑的全新生活，只在光幕下的天穹。加入神城科技，与我们一同守护人类最后的乐土。Bronnie，我们是不是离得太近了？再往前就是神城科技的地盘了，被巡逻无人机发现了怎么办？别担心 ，Trackers 已经搞定他们了。Oh, is Bronnie going to infiltrate the what they call it Heliopolis laboratory？ 简单干扰了下他们的摄像头和图形处理模块，现在他们拍我们的脸，拍出来都是糊的。Oh, OK。但也就只能做到这个程度，再继续深入的话很容易就会被对方察觉，然后啪，咱俩就都玩完了。所以你才打算在现实世界动手，直接潜入神城科技。 Bingo Bingo， 风险太高了，所以我们必须先拿到神城科技的内部情报。事实上我们已经拿到了，从那群蛇手里。But it's strange though, I mean, that serpent, I guess, in terms of, business transaction, right? They don't care about whether it's, betraying themselves or something. 我还是不明白 ,Bronnie, 控制光幕核心的三把密钥在谁手里？这从来就不是什么秘密。你既然要对光幕下手，那从太虚门开始不是更容易？你又不是不知道。Three keys, light curtain. 更容易？什么容易？靠德丽莎你在那刷脸吗？别这么说，只是他们的活动据点刚好有我的粉丝俱乐部而已。德丽莎，你已经出人头地了，你是天球城人气第一的偶像，太虚门最大的摇钱树，门派唯一的金凤凰。我不一样，我什么都不是。对不起，我说过头了，对不起。没事没事，我也只是利用他们而已了。应该算是利用吧，偶像对粉丝的那种。这点我和你一样，我们都不关心那群人是怎么想的，你只在乎西奥拉，你希望他能。And you want her to what？ 所以我才先盯上了生成科技这块最难啃的骨头，这票干成了，他也就没有理由再来管我了。Okay. 而且之前不是也有些传闻说光幕就是神城科技搞出来的玩意儿吗？先去那看看，说不定还能找到些更有用的情报。环绕天穹城的光幕是神城科技做的？等等，这么说来，北城区边界那里确实有一座神城科技的工厂，也不知道是拿来干什么的。但让整座天穹城与世隔绝的光幕真的能是一座工厂就能造出来的东西吗？哼，谁知道呢，也许整座天球城都是神城科技的工厂。喂喂 Bronnie， 你别吓我。开玩笑的，但不管是真是假，之后我都会调查清楚的。
Oh, music play. Is that Terry's face on the VLive 的演唱会宣传还没撤，演唱会不是都已经结束了吗？线上还在重播，网上的票卖得比现场好多了，这笔钱经纪公司可不会放过。Oh, stream online, huh? 对了， Bronny 的账号我已经帮你开通好了，我说的是私人账号，不是海兔那个。唉，现在满世界都是虚拟偶像，不管是谁，只要有个网络账号就能出道，只有你还在坚持真人演出，因为观众想看嘛。只要还有观众想看到在舞台上活跃的我，那我就一定还会坚持举办现场演唱会。这该叫什么？偶像的职责？有事？哼，我看是偶像包袱才对吧？ The ability。 Bronny 魔法少女泰莉莉联名款，新一代光学迷彩飞翼，火热售卖中。魔法少女泰莉莉隐身起飞，抓住你喽！Oh my god, so cute. 这个也是偶像的职责？不，这才是偶像的包袱。他们给的实在是太多了，经纪人根本没办法拒绝，而且他们这款产品的质量也确实不错。唉，说起这个 Bronny, 你毕竟是要潜入神城科技去拿到光幕的密钥，我的确可以帮你，但也只能点到为止，我不想丢了这份拼了命才得来的工作。哼，我倒是挺想拜托德丽莎和我一起变装潜入的。For some stealth action. 别提那个，那绝对是偶像的黑历史。Wait, what? Did she used to be? I mean, I guess. 黑客和偶像互换身份，大闹天穹城。那个过家家的剧本还是你编的呢，还记得吗？哦。对了，黑客的基本知识好像就是那时候你教我的来着。Wait, what? So Terry used to be a hacker in here. And then, she taught Bronny about this. 算了吧，我也就只懂些皮毛罢了。当时太虚门里没人研究这些玩意儿，除了你，其他人都当我是个笨蛋。Idiot? Why? 他们不也就是群只会打架的笨蛋吗？ Should first ask later. 我倒是觉得那个会打架的 Bronny 啊，比现在的海兔更酷一点啊。唉，时间过得可真快啊。这次还是和平时一样吗？嗯，我负责潜入神城科技，拿到他们手里的密钥。德丽莎，你负责远程支援，帮我掌控全局的状况。I like Bronny's hair color though, like the roots are the gray, and then the what do you call it? The ends are the blue, light blue, so nice. Somehow she fell silent for a long time, and then as if having made.A big and hard decision herself. 好，我知道了。光幕，它似乎远在我们出生前，就一直笼罩着天穹的天空。它就像是太阳和月亮一样，很自然地存在于那里，每天都能看到。Oh. What is it though?Okay. That was unexpected. Wait. I 从来没有想过，它也许可以不存在，就像很少有人会去想，花草为何生长凋谢，太阳为何东升西落，很少有人会去想，
他们为何一定如此？It's not exactly no one. I'm sure there's still people asking. And those that ask are normally the genius or the... what do you call it? Daredevils that, you know, for just to seek for the answers, they just go all in. Bronnie, 你是为了知道这些才想要去拿到密钥，去关掉光幕的吗？哼，怎么会？我像是有那么大野心的人吗？光幕为什么存在？说真的，我并不是很关心这个。不管是神城阴谋论，还是蛇眼的布局，不管我们是被保护着还是被隔离着，这些对我来说都无关紧要。我只是想知道，光幕外的世界究竟是什么样子。这就是这场冒险唯一的目的。Don't tell me they are quarantined, all right? And outside of the light, the supposed light curtain area is already infected by Honkai heavily, and that's why they deploy this kind of system. 但你打算做的事，可没有你说的这么简单。反正都打算去做了，那为什么不直接干票大的呢？Raise the stakes, huh? 还真像是害兔会说出来的话呢。对了，说到这个，之前坏掉的兔子球我已经帮你修好了。啊，你帮？给你，质子链生成器和反重力装置都帮你换了最新款的，还顺便帮你升级了一下感官沉浸器，能减轻些跳跃时的眩晕感。TP generator? 这些可都不是便宜货，哪弄来的？ So she's an idol, isn't it?德丽莎，你不会是把神城让你代言的产品给拆了吧？You samples? 被你看出来了。Oh, no. 他们送了我好多套虚拟沉浸影院，不过那东西我有一套就够了，多了也用不上。但里面的部件都还不错，于是我就把它们给拆了。当然，序列号我都已经抹掉了，你放心用吧。谢了，德丽莎。唉。谁让你是我可爱的 Bronia 妹妹呢？少来，谁是你妹妹啊？Bronia， 答应姐姐，一定不要出什么岔子，一定要平安回来。这次的计划可以失败，但你一定要平安回来，答应我。嗯，我一定会平安回来，而我的计划也一定不会失败。具体的行动时间还有详细的行动计划，回头都发我一份，我再帮你看一遍。 OK， 时间也不早了，我先走了。嗯，我就不送你了，免得经纪公司的人怀疑。你也早点回去吧，别让西奥拉等着急了。对了，该伤口用的化妆品我已经放在你口袋里了，用法我发你一份，回去之前记得自己处理一下。什么时候？当然是趁你不注意的时候了。忘了我是谁了？回头见 ，Bronia。嗯。That's so cute, though. Okay, map access, huh? What is this now? Oh, we got tasks.And then we got story. Okay, is there anything else besides that's in task? And then we got album. Oh, okay, okay, okay. That's tutorial for what? Challenge mode. Ooh, nice.I can do the challenge offline. Let's do the story. Any upgrade or something? Never mind. Already level 80. Any shop, event shop? 200. Oh, okay. Okay, let's go, let's go, let's go.Check.
OK， 海兔，我在。目前信号连接稳定。资料都看过了。嗯。不过安全起见，开始行动前，我们再过一遍手头的情报和行动计划。OK。位于天球城中心区的神城科技工业园，分为外围的花园与中央的主楼两部分。我现在就在花园区的外围待命。主楼是主要的办公场所，当然，药厂并不在这里。你知道我指的是神城医药，对吧？嗯，医药业务是神城的发家产业，目前仍旧是经营的大头。人工智能和军火产业，神城还会允许其他企业来分一杯羹。但医药这块基本就被神城一家垄断了。They are willing to share the technology, but not the medicine. Okay. 但从蛇眼给的这份情报来看，药厂的安保力量还不及这办公部门的一半。确实有点蹊跷，也许是因为那些医药专家经常聚在这开会。你听，你说线下会议，神城早就不玩那套了。That's ancient history. 嗯。那也许是他们的董事长害怕自己被人暗杀，所以刻意加强了安保配置。我听说他就住在楼顶的大平层。稍等，我查一下巡逻无人机的记录。蛇眼给的情报里还有一份近期的安保机器人生产采购合同。Oh, security matters? 嗯，我看到了。但那份合同里的生产和采购量可是远远大于现场布置的数量。你的意思是？这座园区里很有可能有蛇眼的情报中没有标明的秘密区域。哦。但不管怎样，我们潜入主楼取得公墓密钥的计划都不会改变。我会先在花园外围找到数据终端，布置好可以让你接近神城监控系统的节点。取得监控系统的控制权后，由德丽莎你来规划下一步的行动路线。同时我会去想办法弄到神城的身份认证码，方便之后行动。嗯，比起巡逻人员，也许去借一份办公人员的认证码会更容易一点。随便你，但别做得太过火。我可是看到虎头帮的报道了，你下手可真够重的。放心，只是借个认证码而已，不会对他们怎样了。唉，希望如此吧。那么，行动开始。海兔，我帮你关掉了左侧通道的扫描装置，从那边走会更安全一些。和情报中的信息一致，是还没量产的安保机器人 X2 型。哼，这下可有的玩了。别做多余的事，不如你现在的目标是数据终端。down。No. Okay. Okay. 节点设置完成。信号连接中，正在伪造数字签名。Okay. 我连上神城的监控系统了。好消息和坏消息。What? 你想先听哪个？Oh no. 都一样，随便挑一个吧。好消息是外头没有巡逻人员，我是说活人。园区里配置的都是安保机器人。Okay. 你可以放开手大干一场了。没有活人，那就是我要说的坏消息。监控系统传回来的画面里没有办公人员，也没有安保人员，一个活人都没有。 Wait, what? 也就是说搞不到神城的身份认证码了，对吧？没关系，换 B 计划继续。看好监控，帮我望风，我直接黑。不行，风险太高了。风险本来就是和机会并存的。不行，太土，别让我再说第三次。有个临时的方案，风险低很多，要听吗？说。有一部分机器人同时负责着主楼前台区域和花园台阶区域的安保工作，他们可以自由进出，应该也有身份认证。我可以让目标以自我检修的名义下线一小会儿，你可以趁这个机会想办法拿到他们的认证芯片。没问题，就按这个方案继续。
你找到合适的目标了吗？嗯，我这就把目标的位置发给你。记住，我们的时间有限。明白。OK， Which one though?Why is this so hard to go through? What is that Matt doing though? Ah, no.No. Okay, so lower, which one? Where is it though?No. Is it that one? Okay. 搞定，拿到认证芯片了。别大意，海图，主楼内部的安保配置并不比外面少，多加小心。我知道，放心。That's nice. Let's go. Bron, 身份认证通过。HG037号，欢迎回到神城科技，祝你工作愉快。Why do they have to tell a mecha to have a good time? Okay, 我进来了。你那边怎么样？一切顺利，正在搜索和密钥相关的记录。不过神城科技的数据库比我们预想的大很多，可能还需要10分钟左右。啊，那看来我能先休息一会儿了。也不知道神城科技的咖啡好不好喝。切，真不愧是神城科技，居然连这玩意都给弄出来了。Wait, what？ 你说什么？正前方。通道尽头的那个东西，你应该也能看得到吧 ？Are they talking about the dinosaur？ 正前方的通道，稍等，我切下监控系统的频道。TG3型震爆机器人，这为什么会有这种东西？没不知道，但我知道它很明显和我们不是一伙的。喂，海兔，别去和它硬碰硬，那东西可是连装甲车都能打穿。Armored vehicles apart like paper. Oh my god! 你就放心好了，我又不傻。这 TG3虽然厉害，但也算是比较老的型号了。系统里到处都是漏洞，只要能找到对应的端口接入进去的话，黑掉它简直就是小菜一碟。要我帮你吗？不需要，你继续调查有关密钥的记录就好。这附近有不少神城科技的办公终端，我动起手来比你那边方便。Okay. 那海兔注意安全，保持通讯，有情况随时联系。 OK。
no no。Wait, this is... How do I even... In 30 seconds? No way, no way. I'm going to lose, I'm going to lose. No.玩过头了。So sad.Is it possible to upgrade further? Oh, okay, okay. I need 200, huh? Let's upgrade her weapon. Oh, 20. Don't have. How do I even get those?Hmm. Am I? Let's try again. 身份认证通过。I just need to avoid the guard, and that's it. Yeah.海兔，我找到了一份和光幕有关的资料，已经发给你了。OK， 我看看，关于光幕稳定性的研究报告。哦、oh, ，stability。如前文所言，近些年的观测数据都指向了同一个结论：光幕以及身处其中的天穹城，一直都在缓慢而稳定的向内收缩。Contracting。相比于十年前的数据，城市的面积又缩小了1.7%。这一数据和再前一个十年的数据也基本吻合。由于该过程过于缓慢，暂未发现有市民关注此事，因此不必担心造成大规模的恐慌。另外，光幕的隔绝功能仍在正常运作，且无任何明显变化。Isolation effect。对于光幕的收缩现象，研究人员内部目前产生了两种截然不同的观点。一部分人认为这是一种自发性的现象，即光幕的收缩是由于其核心的能量自然损耗所致。Okay, that's logical. 另一部分人则认为，光幕的收缩现象是因外部空间的膨胀与扩张所致，即是说，城市正在被外部空间所吞噬。啊？由于缺失与外部空间相关的数据，我们无法得出确定的结论，但可以肯定的是。光幕的变化早已与生活在光幕内的人类意志无关。神城科技，他们果然一直在进行着对光幕的研究。
这次对过头了。哎，但哎，Why is that so annoying though? I have a feeling we need to do the daily. Oh. Let's do the investigation. Right? Let's see.Bronia online. 了解。原来这才是你真正的计划吗？一群杂鱼。该出发了。Aim at the 正在搜索目标区域。了解，该出发了。小子 ，You have anti-gun. Oh, wait, that's so cool, though.别挡我的路。休息一会儿吧，这本就是计划的一部分。了解。I wonder where is this though? Checking. Okay. 该出发了。Then what about this one?Oh, okay. Nice, I get treasure chests. But do I have anything else over there? Yes, Captain. Wait. There's something that's,
是想开野火了吗？正在搜索目标区域。OK。了解。一切按计划进行。该出发了。了解。该出发了。原来这才是你真正的计划吗？该出发了。谢了。Anything else? Let me see. 了解。Defeat the mob, the this one. 作战数据同步完毕，继续行动吧。Time to say goodbye. Time to say goodbye. 一切按计划进行。该出发了。了解。I guess. Where am I now? Okay. 该出发了。Yes. Yes, Captain. 是。Is this the one? So annoying. Move out of here.
to say goodbye. Where's the chest? 一切按计划进行，该出发了。了解。该出发了。Wait, that's not it. Yes, Captain. Wait, what? 休息一会儿吧。这本就是计划的一部分。一切按计划进行，别挡我的路。原来这才是你真正的计划吗？嗯，该出发了。Yes, Captain.Wait. What am I supposed to do? This one? Okay. 一会儿吧，这本就是计划的一部分。Can I go somewhere else? No.正在搜索目标区域。该出发了。Wait. Should I...原来这才是你这。Can I? Is it upstairs? Do I have to go up? Let's start with here, and then we'll go up. 了解。该出发了。Then how do I even? Yes, Captain. But it only goes up here, it doesn't go here.Which I want. Or is it that stupid Mac? Oh no. Let's go.
I think it's this one. 该出发了。了解。目标锁定，发呀！This is so fun. Boom! 有谁想开野火了吗？Okay, finally. 该出发了。I guess for the time being, let's see. Okay, let's see how many. Wait. Okay, let's see how many. What do you call it?I got new character. Okay. Let's upgrade weapon, upgrade stigmata.Yep. That seems nice. But it's 5 a.m. already. Okay. So, let me see. Ah, just 15, huh? Okay, it's fine. So, I guess I'll stop the stream for today. And, yeah. Thanks, everyone, and bye.